嗨，大家好，我是 Kevin。今天东京又是感染3万多人，是吧？病床使用数现在已经达到55%了。按照原来的这个规定说超过50%可能会限制行动等等等等，但是现在来看基本上不会另外一个呢，我个人认为明确的目标你包括医师会现在已经差不多已经有认知了，是吧？要把这次新冠的级别从2降到5，从2降到5唯一的不好的地方。是会增加个人负担，因为像流感一样，就不再是国家掏钱给你看了，是吧？你要自己负担了。至于说以后何去何从吧，这个我估计在未来的几个月吧，应该有个定论，是吧？今天还是去公司，还是这个定例嘛，一般每周2去聊一下。突然这个合作伙伴的时候跟我问了我，就是我们就聊了，他说起来个话题，他说：“哎呀，现在这个。”全都在关心这个晚上的这个飞机飞哪儿去？我说谁呀？然后我都不知道。然后呢，这个后来他跟我说，就是这个叫什么佩洛西吧，应该是中文叫佩洛西吧。然后呢，下院的议长是吧？会不会去台湾？我说。这我本身不关心然后我说是吗？还有这事儿？我就都搜了一下，没想到这个今天晚上11点多钟的时候吧，这个佩洛西的飞机抵达了台湾，整个的朋友圈就开始炸了圈了，是吧？因为我平常看推特比较多，是吧？其实呢，后来发现，这个晚上11点的时候，这个新闻登上了雅虎的头条，终于登上了但是呢，在这个推特上面的关键词搜索流量最高的。其实呢是长冈的花火大会，所以今天咱们就闲聊聊这个事儿，是吧？这个长冈的花火大会和佩洛西老太太访台这些政治问题，其实说实话，我今天后来也发了一些推特这个怎么说呢？其实你能看出来，日本人其实对这种事儿根本就不关心，你什么这个台海也好什么这个中美中日之间的这个什么关系什么乱七八糟的，这个对这些事情最少。日本的整个的算是大环境吧，就是关心的人有，并不是没有，不多我只是纯日籍的人然后呢，至于年轻人更不关心。相反这2天日本最火爆的就是长冈的花火大会。为什么呢？因为新冠的原因长冈花火大会应该是取消了，好像3年没有举办了。这不是第一次在没有限制行动的情况下又重新举办了长冈花火大会，是吧？这个。你比如我所在的户田市跟板桥市，是吧？夏天日本的花火大会是最重要的一个活动，而且你像我在的户田跟板桥，应该是户田加板桥一起放，所以呢，它发射的数量应该是相当多的。但是今年又取消了，所以说对于能举办的地方来说，对于整个的经济带动包括人流传统什么，说实话都有非常大的帮助。所以这一点你能看出来，日本的大部分民众就是过好自己的小日子，我自己觉得不错，是吧？这个过得 OK 就可以。所以说你会发现日本的政治为什么？你看我的频道几乎不聊政治话题，本身我自己也不关心。有人说这台湾跟这个中国要是开战了怎么样，或者是中日之间要是打仗了怎么样？我只能说，这种事儿说句实话，真到了那一天的时候，你说你一介草民的屁民，你又能左右如何？对吧？那没发生之前，你杞人忧天，你又在这儿担心这个干啥呢？其实简单点说，你应该洗吧睡觉去，明天你得上班，你得还苦逼的去搬砖呢，对吧？跟你就没有什么毛的关系。你这有时候今天晚上发推特的时候我还说了，经常性你能会看见这个朋友圈各种演绎非常精彩，真的说是实话。你应该回国参政，是我大部分的这个想法。这虽然我自己对这不感兴趣，我也没有什么见解但是后来搜了一下这佩洛西老太太还挺牛，是吧？30年前的天安门事件的时候，老太太就去那儿举个横幅，这是30年之后吧，又去台湾等等，还是宣讲人权等等这些东西。至于说是个人行为、政府行为也好，我只能说，反正我是没什么兴趣但是呢，对生意上有什么影响？今天合作伙伴突然提起来这个问题但是有一点比较担心的就是说会不会影响你比如说这个一些原材料包括这个，因为有一些电子原材料还是从台湾进口的。所以说会不会影响整个的收发货包括这些事情？但是
最后冷静下来讲一讲吧，我个人认为不会，是吧？这个未来的几天当中好像有军事演习什么的，我认为这东西就是走个过场吧，这个演绎一下就 OK 了。除此之外，我个人认为吧，不会对什么经济包括政治有多大的改变最少在现在这个整个的国际大环境下跟社会的这个时间点上，是吧？大部分的时候还是很多人就是说就是自嗨的比较多有的时候说句实话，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在日生活的这个华人朋友圈，其实关心这件事的人非常非常多这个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喜欢关心这个事儿，就是我只能说，在海外是吧，八竿子跟你更打不着的事儿是吧？这东西也没什么太大的意义，当然聊聊也不错。OK 咱们除了这个佩洛西老太太这个事儿，我也是因为看今天新闻才知道这老太太，后来看了一下维基，确实是个牛人，是吧？这个在美国排第3嘛，那这个除了正副总统就是他了，还是蛮厉害的。然后呢，咱们说说长冈花火大会这个事儿吧。其实为什么又把有人说这长冈花火大会跟这个佩洛西老太太有个毛关系？对，你说对了，1毛钱关系都没有。所以说你就会看见日本的普通民众根本就不关心，更关心的是，这个沉寂了3年的娱乐是吧？慢慢的开始恢复了，这是一。除此之外，今天横滨在平日的时候也是有花火大会。应该是放了一点，具体是哪儿我没搜但是也是看这个新闻上看到的。其实已经能看出来就是说对于这种花火大会是日本夏天最重要的一个活动，群聚的情况下特别多，是吧？因为就算是在室外，你也会买个吃的买个喝的，大伙围一圈聊天在大外边谁还戴口罩对不对？再喝个酒什么的。其实你能看出来，在这个时间点吧，最少日本政府在这些行动限制上不会有任何限制。当然了，有一些的都道府县已经宣布了，我们要强化对这个新冠的是 BA.5 的什么一些什么对策我个人认为这个所谓的部分的强化只是集中在医疗资源上，对于民众或者是这个对于民众的行动首先不会限制，另外一个补助应该不会再发了，就是慢慢让自然恢复生产其实在这一点上来看，在今后的2-3个月之内吧，我刚开始前边也开始说了，应该会把新冠的这个级别从2降到5，是吧？让这个个人自己负担一部分。还有一点好处就是说，因为现在的这个大规模的人口的感染，其实在这期间已经保险公司赔付了很多了，有的保险公司有的都顶不住的情况下怎么办？把这个保险赔付额去改了，修正一下，就是以前加入的就加入了，因为现在加入的人太多了，这个赔钱的出来的太多，因为确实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是个像感冒一样是吧？然后呢，隔离个判定10天，然后呢，最后有可能还会给点钱等等，就是对于整个社会包括保险公司包括这个就是一般的市民的这个负担吧，确实是比较重，所以现在的比较重中之重还是要修改这一部分，对吧？对经济有更好的作用。OK 至于说未来的几天这个老太太佩洛西老太太到底怎么样，真没什么关系。有兴趣的朋友，你在下边留言只要你只是阐述观点，是吧？同意不同意的，各位就可以看一看就完了，是吧？这个有一些朋友对这种政见比较有建树的，你乐意留言就留言，只要没有什么人身攻击，我也不会删你我也不是来蹭流量的，我只是突然发现原来这么著名的老太太我也不知道，是吧？可见我对政治的这个没有兴趣和无知，所以呢咱们今天就随便在这儿瞎扯淡一下。但是呢，我个人认为吧，经济来讲基本上不会，肯定跟这老太太不会有什么影响但是在日本政府这方面来讲，我个人认为花火大会的这个长冈的这个如期举行并没有取消或者是延迟，因为长冈的花火大会是要预售票的，很多的地方的花火大会虽然有免费看，但是预售票的座位还是提前卖的，所以说你能看出来在这一点上基本上抱着是一个积极的态度。就像我以前说的吧，9、10月份是吧，这个慢慢会把旅游的签证跟开放人数再一次扩大。其实据说现在探亲签证已经开了只不过有办的朋友应该是已经有办的了，但是回国还是需要隔离，所以呢，华人圈朋友呢在这一方面还持个观望态度吧。我个人也认为吧，9、10月份慢慢的进一步下调一下，比较好的趋势是今年年底。OK， 今天视频咱们就把2件不相干的事儿扯在一起闲聊一下，是吧？这个没想到周围这个朋友政治觉悟这么高的人还是蛮多的其实每次碰到这种事儿的时候，会发现朋友圈的演绎远远比新闻报道的上要精彩。
OK，今天的视频啊，就跟各位闲聊到这儿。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有意思或者对你有帮助，请你帮我点赞或者分享，也欢迎加入该我们的会员频道，我的频道多多支持。拜拜。